詩篇第68章第1至35節。一開六角括號大衛的詩歌，交與靈牆，山六角括號。願神興起，使他的仇敵四散，叫那恨他的人從他面前逃跑。二他們被驅逐，如煙被風吹散，惡人見神之面而消滅，如蠟被火融化。三唯有義人必然歡喜，在神面前高興快樂。四你們當向神唱詩，歌頌他的名為那坐車行過曠野的，修平大路他的名是耶和華，要在他面前歡樂。五神在他的聖所作孤兒的父，作寡婦的伸冤者。六神叫孤獨的有家，使被囚的出來享福，唯有背逆的住在乾燥之地。七神啊，你曾在你百姓前頭出來，在曠野行走，開六角括號。細拉山六角括號。八那時地見神的面而震動，天也落雨，西乃山見以色列神的面也震動。九神啊，你降下大雨，你產業以色列疲乏的時候，你使他堅固。十你的會眾住在其中，神啊，你的恩惠是為困苦人預備的。十一主發命令，傳好信息的婦女成了大群。十二統兵的君王逃跑了在家等候的婦女，分受所奪的。十三你們安臥在羊圈的時候，好像鴿子的翅膀鍍白銀，翎毛鍍黃金一般。十四全能者在境內趕散列王的時候，細如飄雪在撒門。十五巴珊山是神的山，巴珊山是多峰多嶺的山。十六你們多峰多嶺的山哪，為何斜看神所願居住的山？耶和華必住這山，直到永遠。十七神的車輦累萬營千主在其中，好像在西乃聖山一樣。十八你已經升上高天，擄掠仇敵，你在人間，就是在背逆的人間，受了供獻，叫耶和華神可以與他們同住。十九天天背負我們重擔的主，就是拯救我們的神，是應當稱頌的。開六角括號。細拉山六角括號。二十神是為我們施行諸般救恩的神，人能脫離死亡，是在乎主耶和華。二十一但神要打破他仇敵的頭，就是那常犯罪之人的法頂。二十二主說，我要使眾民從巴珊而歸，使他們從深海而回。二十三使你打碎仇敵，你的腳踩在血中，使你狗的舌頭從其中得分。二十四神啊，你是我的神，我的王人已經看見你行走，進入聖所。二十五歌唱的行在前，作樂的隨在後，都在擊鼓的童女中間。二十六從以色列源頭而來的，當在國會中稱頌主神。二十七在那裏有統管他們的小便雅憫，有猶大的首領，和他們的群眾有西布倫的首領，有拿弗他利的首領。二十八以色列的能力是神所賜的，神啊，求你堅固你為我們所成全的事。二十九因你耶路撒冷的殿，列王必帶供物獻給你。三十求你斥喝蘆葦中的野獸和群公牛，並列邦中的牛犢，把銀塊踩在腳下，神已經趕散好爭戰的列邦。三十一埃及的公侯要出來朝見神，古實人要急忙舉手禱告。三十二世上的列國啊，你們要向神歌唱，願你們歌頌主。三十三歌頌那自古駕行在諸天以上的主，他發出聲音，是極大的聲音。三十四你們要將能力歸給神，他的威榮在以色列之上，他的能力是在穹蒼。三十五神啊，你從聖所顯為可畏以色列的神，是那將力量權能賜給他百姓的神，是應當稱頌的。